嘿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翠儿姐啊。今天一会儿啊，该用这个大小花梨跟这川贝母，我用这俩食材啊，我该蒸15分钟。因为这翠姐啊，我打上月的啊，去年上月15号啊，我就发烧，咳嗽，一到下午啊5点到晚上，我说话说多会儿啊，都喘不上气儿来，就半截气儿。提不上气来。我啊，就这个毛病啊，我在家卖早点那年，这一患啊，都17、8年了。那年犯过一次，要怎么说？这阳康以后够老病，把我这老毛病勾起来了。我那年就吃这样吃好的，那年啊花了好几千块钱，输液、拔罐是吧？吃药。哎，我卖早点呢，哎来个啊，大爷，我丁今儿记得啊，老两口在我这吃饭。我一说话啊，我这人啊跟谁都特别的热情。哎呀，就说哎呀，说老板娘，您这说话怎么就特别的，看您说话都喘半截气儿的。哎呦，我说奶奶爷，我说我这个喘呢啊。那天整个夏天，我这可能也是开空调开的，连卖早点累着我。哎呦，没把我折腾一溜够，后边拔血罐啊，拿那7棱子针。往后边多完以后啊，那大瓶子啊，拔了7、8天也是不管用，还是咳嗽。我那年闹的，一到晚上1点，我都跪着咳嗽，没把我啊。说实在的，那年刚多大岁数呢？今年快60了，那年倒退17、8年，不也那我也就刚40多岁。哎呦，没把我折腾死。那年还年轻。这老两口就说啊，我告诉您啊，说老板娘，您就买那大雪花梨，看了吗？今年这雪花梨啊，就这疫情闹的特别的贵。7、8块1斤啊，必须得使雪花梨。去药店买点川贝母哦，告我您把它洗干净以后啊，尤其外边那皮啊，它都有农药什么的啊，打药，它把它生虫子得洗洗啊。用咱这个啊，清洗机洗它啊，泡7分钟，洗它。没有这拿盐洗也可以啊。洗完以后啊，拿大锅，就咱那个蒸锅蒸15分钟。把这个啊，梨跟川贝母，看翠姐怎么实际操作啊，跟着我镜头看啊。大家看大雪花梨啊，大家看这是什么了吗？这是川贝啊，韩哥从药店买的，20块钱的啊，看看。翠姐用这俩食材，川贝跟大雪花梨啊，川贝母，韩哥这叫川贝母，看看，用这2个啊食材。咱蒸着啊，看翠姐这嗓子了吗？我都喘半截气儿，气管。今天用这个吧，给它消毒，因为这个梨啊，这一下可别说啊，平台不准许说。咱用这个啊，把这梨洗洗，里面农药什么的是吧？这都打蜡这上面。7分钟嫩一下，看看这个好，关上。7分钟咱给它消毒啊，看一会儿怎么做啊。尤其这阳康好了的人留下后遗症。到点了啊，到点了，机子就关了啊。再看这机子特好，看到吗？9片钛合金啊，看看都好，100多块钱。把它洗干净以后啊，咱再啊。把这个鸡子泡7分钟以后，咱再放那儿啊，洗2遍啊。大家看啊，咱把这梨拉开以后啊，拿个干净的勺，把里边这核啊，咱给它剜出来啊。不要，大家看啊，咱把它剜出来以后啊，看这川贝母了吗啊？咱多了别放15个啊。放在这个捣蒜锤里边，给它捣碎了啊！我这个都放完了啊，就15个，我就告诉大伙儿啊，咱把它捣成碎以后，都是捣，看了啊，把它捣碎了啊，别捣得太碎，放这里边。大家看了啊，咱在里边放几块冰糖啊，放个4、5块就行啊，看到吗？再放点水，大家看，放点凉水就行啊。
把这个了嘛，盖儿往上一盖，咱拿大火给蒸了把锅啊。大家看，咱用这大蒸锅啊，放里边啊，蒸15分钟啊，凉水转锅蒸啊。开锅计时间15分钟。大家看到点了啊，我刚才没蒸15分钟啊，大伙儿记得啊，咱蒸25分钟、30分钟，多蒸会儿，把它这川贝母的功效都多蒸会儿啊。停火啊，焖5分钟，咱再敞开了喝啊。大家看，咱把它端出来啊。大家看，嘿，尤其现在吃啊，家家户都得做这个，多好是吧？羊烤好了以后啊，蒸雪花梨太好吃了，多蒸几个。大家看好不好？我开头告诉大伙儿蒸15分钟，我觉得15分钟不行，20多年我都忘了，我就知道这川贝母蒸雪花梨。吃完以后还真好，尤其现在啊，咱家家户都养了，喝点这个吧，大小孩儿都能喝啊，好着呢，这味儿，我自个儿一会儿就干一个哈，好好喝。这川贝母什么味儿没有？雪花梨，喝几块冰糖，是吧？尤其啊，现在这个时期是不是？咱蒸点这个啊，川贝母蒸雪花梨还真不错啊。有什么好处啊？在评论区我再告诉大伙儿啊。好了，今天这个小视频啊，这就跟大家分享到这。看后就在后面卖2盆花，好不好？大伙儿吊着镜头，多漂亮！下个视频见，快给孩子们做吧啊，给全家人做这个啊，蒸这个雪花梨，蒸川贝母，咱下个视频见。